卸磨杀驴是不是？哎，现在有个问题，兄弟们，现在有个问题，我右下角有个刷新，看不着，有个刷新，这个刷新是什么地方呢？是 WEGAME 的吗？刷新？啊，是 WEGAME 的，这有个刷新，现弄不掉了。最早一回合应该八个圈儿，我主要是为了给我英雄联盟垫手，主要是为了垫手。你不吃饼了啊？这不行，这我不能再跟他耗下去了。这小子饼都不吃，刷我弱点。还是卡呀！去修炼几年，再来找俺老孙吧。小心二级抓上一个蓝枪，他又能抓我抓到哪里去呢？不怕，等会儿啊，我鼠标有点水，我把这水给它搞没。啥可以？一费卡能打得过四费卡，我没法去啊！等一会儿，等我收完这波兵。剑姬交了闪是吧？行。这种兵线一定不要过去，收完兵再过去，过去也没有意义。哟，不能 A 到我。既来之，则安之。死定
回家啦。此地物以久留。哎，死了应该。卡莎剩11滴血，哟，两滴血，可以啊。来提亚马特，配个皮牌，亮牌。为啥亮牌啊？他们还不配让我亮牌。不是我装逼，他们也不配。现在我的分段这些人连跟我对线说句实话我都有点看不上。细节不够到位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取经才是重中之重。这英雄啊。确实是比较恶心，说句实话，刚这波不应该让他给我杀了，我应该我杀他的蓝林汉子，没操作好这个弱点，还有 Q 没放好，略微有点瑕疵，菜了。这本来是一波完美的单杀，然后我们即将变成无敌，这回没有无敌，下波的吧。他不配，他本来他也不配。他把我杀了，不是因为他强，是因为我菜了。红可要，稻草人虚区有点高啊，你就打着剑尖这个英雄，你必须就是每一个地方吧，你都得细节一点，你稍微一步细节一点，完了。算了，没必要，打他都用不着出。不傻，没事，打他，给他打残了也行。我都不出重伤了，我就直接拿我的伤害碾压他就完事了，我还出什么重伤跟他？没必要啊。
中路的鳄鱼怎么回事？鳄鱼是有点无敌了。三十刀卡萨丁，这鳄鱼选的还可以啊、哦。他要是能把卡萨丁压成这个样子，那这个鳄鱼选的还可以。你要压卡萨丁压不着，可以啊，兄弟！好嘛，这波二打三简直是堪称完美，走。耶，兄弟，我先溜一走。他就闪吧。野区 DADC 沉默的恐惧，他干啥呀？哟，我操，金身！哇，鳄鱼伤害有点高啊。小龙可以要，我先打个红。哇，单杀，可以兄弟。你们打，我回上路了。上路兵挺多的，算了 ADC 去吧。这 ADC 呀、啊、哎呀，他们净挑那就是兵线多的地方，你们发现没有？哎，就把这兵线少的地方留给我。这有眼儿啊！三个人越塔是不是差点劲呢？能越吗？去中路收兵吧。这鳄鱼这么无敌的话，那鱼被莫甘娜下当了也行。我把三项出了，这卡萨丁这么中路这么多兵不心疼啊？小心点，他们来人了。这把其实属于碾压局，我们把握好机会啊，抓紧时间。区区好像不太够啊，五谷方刚、哎、稻草人真吓人呢，我发现呢现在。
投降了。